都说新加坡很贵，我们今天就打算用人民币来感受一下新加坡的物价，看看在新加坡吃逛一天要花多少钱。第一家呢，我们就选了新加坡这边的一个国民早餐，叫做雅坤。对，据说是已经有100年的历史了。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边都有什么好吃的。你好，一个 A 餐，这边吃的吗？对，这边吃，然后再一个豆浆咖啡。那个只有冷的可以吗？可以的，然后再加一个咖椰牛油饼干。那个是饼干啊。可以。好。这个半生熟蛋一定要淋这个酱油，他们说林俊杰也会很喜欢吃这个。那他这个对蛋的要求应该很高吧？必须是无菌蛋，要不然吃了会拉肚子。这个好像是咖椰酱，然后有一块牛油这样夹着吃。泡了这个鸡蛋液，确实这个口感又更丰富了。外面的吐司很脆的，就一按就掉渣的那种。我的天，这口感好特别啊！下面这个白白的是豆浆吗？然后地铁坐到 Gardens by the Bay。哦，朋友们，终于找到这个啦！超级树，这边有一个可以上这个树的，2个人是28，28乘以5要150。你觉得有必要上去一趟吗？ Hi, can I get 2 tickets for adult? For Skyway. Yeah, 2 tickets. Okay, thank you. 2个人150还是很有必要花的哦。是的，就2楼的视野跟1楼真的完全不一样。所以有时候来都来的原则还是对的。这边俯瞰下去的话，都是热带雨林一样，然后那边就是看到它很繁华的那个滨海湾那边的城市景观。哇，真的很摩登呐，就是很像科幻电影里面。里面就是这个金海湾酒店的客房区域，你们看，巨多啊！这边可能有2000多间客房，但是你在携程上是完全订不到的。对，就是完全没有房。他们这边商场里有一条水道可以坐船，那个什么威尼斯水城，还是澳门那边的感觉。一路逛到了这个鱼尾狮公园，这个是新加坡一个标志性的旅游打卡点。它的灵感呢是来自于一本书，叫《马来纪年》。相传呢是公元14世纪有一个什么王子，他去马六甲海峡的时候看到了一个神奇的动物，神奇的野兽，然后他随从告诉他说这个野兽是狮子，所以他就把这个小岛取名叫做新加坡。新加坡在梵文里面的意思就是狮城。现在来到这个地方呢，是叫牛车水，也就是新加坡的唐人街。这边好热闹的。这个地方之所以叫牛车水，是因为原来这个地方是没有自来水供应的，所有的生活跟起居用水都是用牛车拉来的，所以就把它取名叫做牛车水。我们现在要吃的第2家就是这个 Hawker Chan， 据说这是新加坡最便宜的米其林餐厅。一个油鸡饭，一个苹果豆腐。对。另外吧。招牌油鸡饭还是算比较好吃的哦。起码不产生慢，我觉得。就是而且这个还蛮平价的嘛，一个人能吃饱。30几块钱吧，差不多。对。然后再来尝一下他们这个苹果豆腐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上面是青苹果丝儿吧，上面是这个花生末，蘸一下它这个有点泰式，尝一下。这么夸张？这个好吃。你这个演过头了。没有，这个超开胃，你尝尝看。这个还真好吃。你看，还说我演过头，我很真诚的，好吧？竟然还看到了蜜雪冰城。这好熟悉的背景音乐。那这一杯的话要10几块，10几块，是13。但你买矿泉水也是10几块。坐65路公交来到了这个新加坡的小印度，就在我身后，我们一起去逛一下吧。新加坡这边印度族群的由来呢，是在1819年的时候，一个来福士爵士的船航行到新加坡，在他的一行人当中有很多随从和士兵，他们作为第一批印度裔的移民来到这边，然后之后后代不停的繁衍成为新加坡人，所以就在这边形成了一个小印度。在新加坡的街上，我们会经常看到这种寺庙，这个应该是印度教的寺庙哦。找个地方吃点印度美食吧。印度菜单看得懂吗？有点难度。我快笑死了！点印度餐挑战好大哦。虽然有一些英文看得懂，但你真的不知道他到底在说什么。它没有图片。对，好抽象。Can I have one mutton masala and one butter roti, one fresh lemon juice, And one cup of ice lemon tea. ice lemon tea, yeah. 上了一个上面放了芭蕉叶的餐盘。啊，好切可呀！天哪，羊肉就这么一点点，好 mini 啊！这样子你就知道了，印度的馕跟那个手抓饼一样，很多油脂。
塞，包一点羊肉尝尝。我看到隔壁桌他们好像是这样拿着，把这个肉啊什么放在上面，这样子吃的。我觉得那种餐真的还蛮好吃的。2杯饮料，然后1个饼，还1小份羊肉，花了200多，已经算是今天最昂贵的一顿了。我们现在所在这个地方就是新加坡赫赫有名的乌节路，也是他们的一个中央购物区，相当于他们的银座吧。据说乌节路这个名字的由来是有2种说法。第一种说法说的是，因为以前乌节路这边的话，它两边都是这种水果种植园，然后那个 orchard 在英文里面就是表示果园的意思。哦，对，然后它直音译过来就叫乌节。然后还有一种说法是说，这些种植园的果园主里面有一个人叫乌节先生，纪念他取他的名字，所以叫乌节路这样子。学到了，学到了。现在呢，我们要来吃第3种新加坡美食，叫做拉萨，是这么叫吧？乐沙。哇哦，看起来好好吃！这个是新加坡、马来西亚这边比较典型的一种面食。哇，这个汤好稠啊！味道不错。在这边吃饭的话，记得要把桌面整理干净，然后把碗碟还回去，要不然罚款哦。而且不能在场内吃这个外带的食物和饮食。今天2个人吃逛新加坡花费580元，交通全靠地铁、公交和双腿，差不多算60元左右吧。所以一共花费640元人民币，这样的物价你们能接受吗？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